今天我们来谈一个中医里面既是食物又是药物的东西。这个东西在南方的乡下的地方，可能田边路边随处可见，很多人还把它凉拌了当菜吃，觉得味道很特别。但是我告诉你，千万不要小看这根草，它在我们经方家的手里就是一把斩妖除魔的利剑，是专门清除肺部败脓坏血的天然抗生素。很多西医束手无策的重症肺炎、肺脓疡，用它一剂下去，病人马上就感觉胸口松开了，脓痰就排出来了。这个厉害的武器就是鱼腥草。在讲这个药之前，我先跟诸位分享一个我亲身经历的医案。经方中医不讲空泛的理论，我们讲究的是证据，是疗效。一个医案胜过你读10年史书。我记得那是好几年前在佛罗里达州开业的时候，一位美国老太太被她女儿搀扶着进来。这个老太太大概70多岁，体重我看不到100磅，瘦得跟纸片人一样，脸色是灰暗的，嘴唇发紫，每走一步路要停下来喘半天。那个喘息的声音就像一个破掉的风箱，呼哧呼哧的，听得让人心里难受。她女儿一脸的绝望，手上抱着一大叠医院的报告，一坐下来就跟我说：李医师，我妈妈这个问题已经2年了，一开始只是感冒咳嗽，后来就越来越严重，跑遍了各大医院，看了无数的专科医生，最后给我们的诊断是特发性肺腺维化。医生说这个病没得治，肺就像变硬的菜瓜布一样，慢慢失去功能，最后只能靠呼吸机，平均寿命只有3到5年。他们给我们开了类固醇，还有一些免疫抑制剂，但我妈妈吃了之后，人越来越虚弱，副作用很大，脸肿得像月亮，骨头也变得疏松，可是呼吸一点都没有改善，我们真的是走投无路了。我让她不要急，把报告放一边。我跟我的学生讲过很多次，西医的病名对我们经方家来说只是一个参考，甚至可以说是一个陷阱。你如果脑子里想着纤维化3个字去开药，你就输了。我们要看的是病人表现出来的正中医的灵魂，在于辨证论治。我请老太太坐，好，我来问诊。我问你现在咳嗽有没有痰？她摇摇头说咳不出什么痰，就是干咳，一咳起来就停不了，胸口感觉又干又痛。我问晚上睡觉能不能平躺？她说完全不行，一躺下去就感觉好像有人掐住我的脖子，气都喘不过来，只能坐着睡。我再问手脚是热的还是冷的？他女儿代答，她的手心很烫，可是脚是冰的。好，问到这里，我心里已经有个底了。我再让她伸出舌头，我看看，舌质是深红色的，上面几乎没有舌苔，光溜溜的，像一块镜子，这叫做镜面舌，这阴液亏虚到基点的象征。接着我再切脉，它的脉象细数，又细又快，代表身体里面有热，而且是虚热，因为津液都快烧干了。所有的证据都指向一个结论，这是标准的肺阴虚，兼有热毒淤血。西医说的纤维化，在我们中医看来，就是肺里面的津液、血液这些好东西，被长期的热毒给烧干了，烧到最后肺就变得又干又硬，失去了弹性。你用类固醇去压制，那是强盗的做法，是把身体的警报器给关掉了，但那把火还在里面继续烧，只是你感觉不到了而已。火继续烧，津液就继续耗损，病当然只会越来越重。这种情况光是滋阴润肺还不够力，因为里面还有热毒跟淤血。这个时候我就想到了我们今天的主角鱼腥草。我开的处方是以经方麦门冬汤为底方来滋养肺阴，然后加上一些活血化瘀的药，比如桃仁、丹皮。最关键的一味药，我重用了鱼腥草，而且我用的是新鲜的鱼腥草。我交代他女儿去亚洲超市买新鲜的，如果没有干品也可以，但剂量要加倍。我告诉他，这个药专门清除肺里面那些陈旧的看不见的热毒。结果呢，奇迹发生了。1个礼拜后，老太太回诊，是自己走进来的，虽然还是有点喘，但精神状态完全不一样了。她女儿高兴的几乎要跳起来，她说：尼斯太神奇了，我妈妈喝了你的药第3天晚上咳嗽就减少了，
而且他竟然可以稍微躺下来一点睡觉了。最奇怪的是，他开始咳出一些黄绿色的脓痰，黏黏的，以前从来没有过。我听了就笑了，我跟他解释，这就对了，这不是奇怪，这是好现象，这表示药力进去了，把你妈妈肺里面深藏的那些陈旧脓痰、那些热毒给清出来了。以前他咳不出来，是因为他太虚弱，肺也太干燥了，那些垃圾都粘在里面。现在津液补足了，又有鱼腥草，这个清道夫去扫垃圾，自然就排出来了。垃圾不清干净，好的东西怎么进得去？肺又怎么可能恢复功能？后来这个老太太持续治疗了大概半年的时间，她不但摆脱了呼吸困难，还可以自己去院子里散步，体重也增加了。再去医院检查，虽然 X 光片上纤维化的疤痕还在，但医生非常惊讶，因为她的肺功能指数竟然大幅改善，这就是经方的力量。我们不是去治疗那个叫做纤维化的病名，我们是去改变他身体的内在环境，把那个造成纤维化的阴，也就是阴虚、热毒、血瘀给去掉。身体的环境一改变，它自己就会找回平衡，自己就会修复。而鱼腥草在这个过程中扮演了那个清除战场、扫除障碍的关键角色。现在我们就来深入的解剖一下鱼腥草这味药到底为什么有这么大的威力。我们中医看药讲究的是性味归经，鱼腥草性微寒，味辛归肺经。你看简简单单6个字就把它的底细交代的一清二楚。第一，它的核心武器是微寒，主攻清热解毒，寒能胜热。只要你看到病人有热的象象，比如发烧、口渴、小便颜色很深、舌苔是黄的，咳出来的痰是黄色或绿色的，那你用寒凉的药就对了。肺里面的热是所有肺部疾病最常见的起因，一开始可能只是外感的风热，如果你没有处理好，热邪就会往里走，侵入到肺里面，这就是表邪入里。热在肺里面就像一把火在烧锅子里的水，它会把我们肺部的津液给烧干，津液被浓缩了，就变成了粘稠的痰。所以痰热阴肺是肺炎、支气管炎最常见的症型。如果这个热毒非常厉害，光是生痰还不够，它会开始腐蚀我们的肺脏组织，造成肉腐成脓。这个时候咳出来的痰就不只是黄色，而是黄绿色，甚至像米汤一样带着腥臭的味道，有时候还有血丝。这就是我前面那个医案里老先生得的肺痈，也就是西医讲的肺脓疡。鱼腥草的寒性就像一个最高效的消防队员，直接冲到肺这个火灾现场，把这把熊熊大火给扑灭。它的解毒功效更是厉害，它不只是灭火，它还能把火灾现场那些因为燃烧而产生的有毒气体、废弃物，也就是我们中医讲的热毒，给中和掉、清理掉。所以诸位要记住，只要是肺部的感染、发炎，只要你辨证出来是属于热症，大胆的用鱼腥草，效果绝对让你惊讶。第二，它的独门绝技是辛，主攻排脓消痈，这是鱼腥草真正了不起的地方，也是它跟很多其他清热药不一样的地方。中药的味道里面，辛味有发散和行气的作用。什么叫发散？就是把郁结住的东西给打开散掉。什么叫行气？就是推动气的运行，让气血流动起来。你想想看，肺痈那个又黏又臭的浓痰，是不是就是一团郁结在肺里面的死东西？它堵在那里，气血根本流不通，新鲜的津液也进不去。这个时候，鱼腥草的腥味就派上用场了，它就像一个钻地机，直接钻到那团浓痰的核心，用它发散的力量，把那团又硬又黏的结构给打散，给稀释掉。浓痰一旦从固态、半固态变成了液态，它就好排了。同时，它的行气作用能够推动肺气的运行，帮助你产生有效的咳嗽反射，就像一个帮浦一样，把那些被打散的浓痰顺利的蹦出体外。所以很多病人喝了含有鱼腥草的方子之后，会发现一个现象，咳嗽好像变多了。
咳出来的痰也变多了。这时候千万不要害怕，这不是病情加重，这是药物起作用的排病反应，是鱼腥草在帮你把肺这个房子做一次彻底的大扫除，把里面堆积了几天、几个月甚至几年的陈年垃圾都给清出来。等到垃圾清完呢，咳嗽自然就停了，那才是真正的痊愈。只清热不能排脓，病根还在，只排脓不去清热，脓还会再生。鱼腥草既能清热解毒治本，又能排脓消肿治标，标本兼治。这就是为什么它被历代医家称为肺涌药药。第三，它的辅助功能是利水。主攻水道中医有一个很重要的理论，叫做肺为水之上源，意思是说我们全身水液的代谢、疏通、排泄都归肺来主管。肺气的宣发作用像喷雾器一样，把水液散布到全身皮肤。肺气的速降作用像一个水泵，把代谢完的废水向下输送，最后通过膀胱变成尿液排出去。如果肺里面有热，肺气的宣发、速降功能失常，那这个水液代谢的系统就会出问题，水排不出去，停在胸腔就变成胸腔积液，停在全身就变成水肿。鱼腥草性微寒，能清肺热，恢复肺的正常功能。同时，它本身就有很好的利尿作用，可以直接把多余的水湿从小便导出去。所以，对于那种肺炎伴有胸腔积水或者心肺功能不好引起水肿的病人，鱼腥草也是非常好用的一味药。上面开闸，下面放水，双管齐下，积水很快就消掉了。所以你看，清热、排脓、利水这三大功效，让鱼腥草成为名副其实的肺部清道夫。它把肺里面的火、毒、痰、脓、水这些所有的病理产物，全部都给你清理得干干净净。肺干净了，呼吸自然就顺畅了。知道了鱼腥草的好处，那在日常生活中，我们到底该怎么用它？这里面就有很多层次跟讲究了。我一再强调，用药要因时、因地、因人制宜，不能一概而论。第一层次，日常保健，预防感冒。如果你是个平常就容易上火、喉咙痛、长痘痘的人，体质偏热，那么在感冒流行的季节，或者你感觉自己有点轻微上火，喉咙不太舒服的时候，可以用最简单的方法，鱼腥草茶材料，干燥的鱼腥草约15到20克，方法像泡茶一样，用刚烧开的滚水冲泡，盖上盖子焖10到15分钟。用法当天泡，当天喝完，味道可能有点腥，你可以加一点点冰糖或蜂蜜来调味。功效清肺热，解咽喉的毒，对于早期的风热感冒、喉咙痛、黄鼻涕有很好的预防和缓解作用。注意，如果你本身怕冷，手脚冰凉，是虚寒体质，这个方法就不适合你。寒性体质在喝寒凉的茶，会损伤你的阳气。第二层次，轻症处理。黄痰咳嗽，如果你感冒已经有几天了，开始咳嗽，咳出来的痰是黄色的、黏黏的，但是还没有到发高烧、胸口剧痛那么严重。这个时候光泡茶力道可能不够，需要稍微煮一下。鱼腥草、桔梗汤材料：鱼腥草30克，桔梗10克，甘草6克。煮法：先把桔梗和甘草放入锅中，加入3碗水，煮沸后转小火煮15分钟，然后再把鱼腥草放进去。关键步骤：鱼腥草不耐久煮，它里面有效的成分是挥发油，煮太久就挥发掉了，药效就大打折扣。所以鱼腥草放进去之后，再煮3到5分钟，最多不要超过10分钟，就要立刻关火。用法：滤去药渣，趁温热时饮用，1天1剂，分2次喝完。方义：这个小方子可以说是一个基础的架构。鱼腥草是主力，清热排痰；桔梗这味药很特别，它的药性是往上走的，像一艘船，可以把鱼腥草的药力直接载到我们的肺部病灶，同时它本身也能开宣肺气，化痰利咽。甘草是国老调和诸药，缓解鱼腥草和桔梗的冲击力，保护我们的肠胃。3味药合用，目标明确，直达病所致。第3层次，重症攻坚，肺炎费用。如果病情已经发展到像我前面医案里的老先生那样，高烧不退，胸痛剧烈，
咳度脓血腥臭痰，这就是中医讲的肺痈重症了。这个时候就必须要用经方的思路组成一个强大的军团来作战，光靠1、2味药是不行的。历史上治疗肺痈最经典的方剂是唐代孙思邈《千金药方》里的韦劲汤，原方是韦劲、益孔仁、冬瓜仁、桃仁。这个方子清热利湿排脓化瘀，结构非常完整。我们经方家在使用的时候，会在这个基础上根据病人当下的症进行灵活的加减，这才是经方的精髓所在。而鱼腥草就是这个方子里最强大的外援。经方韦劲汤加减基础方：鱼腥草30到60克，韦劲30克，益婆仁30克，冬瓜仁20克，桃仁10克，打碎桔梗10克，甘草6克。辨证加减，如果高烧不退，大汗淋漓，口渴隐隐，这代表里热极盛，阳明经的热都起来了，必须加入石膏30到60克，要先打碎先煎，知母15克。石膏是清气分大热的猛将，知母可以滋阴清热，防止石膏太过寒凉伤阴。这就是白虎汤的思路。如果痰黄稠如胶，很难咳出，这是痰热互结，可以加入瓜蒌仁15克打碎，浙贝母15克。这2味药都是润肺化痰的良药，可以把粘稠的痰给稀释掉。如果咳嗽带血，颜色鲜红，这是热伤肺络，血往外溢，可以加入白茅根30克、仙鹤草30克来凉血止血。如果胸痛如刺，位置固定，这是血瘀的典型表现，可以加重桃仁的用量，或者加入丹皮10克、赤草15克来加强活血化瘀的力量。最重要的一点，如果大便不通、腹部胀满，我一定会重用大黄6到12克后下。为什么？因为肺与大肠相表里，肺里的垃圾很大一部分要靠大肠排出去，你把大肠这个下水道给通了，上面的浊气热毒自然就有出路，这叫釜底抽薪。腑气一通，肺气就能顺利肃降，咳嗽传满马上就能缓解。这是我们经方治肺病一个非常重要的秘诀。诸位可以看到，中医用药不是死板的公式，它像用兵打仗一样，要根据病情的变化随时调整战术，这需要深厚的中医理论基础和丰富的临床经验。所以我提供这些思路是为了让大家了解中医的智慧，但如果是重症，一定要找专业的懂经方的中医师来处理，切勿自己抓药，以免耽误病情。《黄帝内经》说上工治未病，最高明的医生不是等着你生病了再来治疗，而是在你还没生病的时候就教会你如何保养身体，预防疾病的发生。肺是我们的娇脏，它非常娇嫩，怕冷、怕热、怕燥、怕湿，还怕忧愁，所以平时把肺养好了，你就不容易生病，即使生病了，恢复的也快。怎么养肺？我给大家几个最重要的原则。第一，避寒气，护阳气。中医讲形寒饮冷则伤肺，我们的肺直接跟外界的空气相通，所以外界的寒气最容易从口鼻侵入，伤及肺阳。很多人夏天贪凉，从炎热的室外一进门就对着空调猛吹，或者运动完大汗淋漓就灌下一大瓶冰水，这个寒瞬间就会把你的毛孔闭住，把肺气给遏制住，感冒、咳嗽、鼻炎、哮喘都是这么来的。所以脖子、后背这些地方一定要保暖，少喝冰冻饮料，这是保护肺的第一道防线。第二，通腑气，排浊气。我前面反复强调，肺与大肠相表里，这句话诸位一定要刻在脑子里。你想想看，我们吸进来的清气和吃进去的食物，最后排出来的浊气和浊物，这是一个完整的升清降浊的过程。如果大便不通，浊物堵在下面，那浊气就会上逆，反过来熏蒸我们的肺。所以很多长期便秘的人皮肤会很差，容易长痘、暗沉，口气也很重，还容易胸闷、咳嗽，这都是大肠的浊气影响到肺的表现。所以保持每天定时排便就是最好的清肺排毒方法之一。要多吃富含纤维的蔬菜水果，多喝温水，
顺时针按摩腹部。如果便秘问题严重，一定要找中医调理，把肠道功能恢复了，你的肺也会跟着清爽。第三，调情志，七情之中，悲和忧最伤肺。你看那些多愁善感、整天唉声叹气的人，通常脸色都比较苍白，气若游丝，很容易感冒。因为忧则气消，过度的忧伤会耗散我们的肺气，肺气一虚，胃外的功能就减弱，抵抗力自然就下降了。怎么办？五行之中，火克金，心属火，肺属金，所以喜人胜悲，开心喜悦的情绪可以振奋心阳，心阳足了，就能够制约过度的悲忧，让肺气得以舒展。所以我常常跟病人讲，要多笑，发自内心里大笑是最好的宣肺运动。你大笑的时候，整个胸腔都在扩张，可以把肺底部的浊气都给吐出来，换进来新鲜的清气。与其吃一堆补药，不如多找点乐子，让自己笑一笑。第四，练呼吸，养正气，肺主气是呼吸。我们大部分人平时的呼吸都很浅，只用到了肺的上半部，这叫胸式呼吸。真正健康的呼吸是腹式呼吸，就是你吸气的时候，要感觉气一直沉到你的小腹，肚子会鼓起来；吐气的时候，肚子再慢慢收回去。这种深长的呼吸，一来可以让气体交换更充分，增加血氧含量；二来腹部的一起一伏，本身就是对我们内脏最好的按摩。每天早上找个空气清新的地方，练习腹式呼吸15分钟，或者练习我们道家的吐纳之术，比如 J 字诀，专门用来排泄肺部的浊气。坚持下去，你的肺活量会增加，全身的气血循环都会得到改善。这就是养我们一身的正气。今天我花了很多时间，从一个医案深入到一味药，再扩展到整个养生的智慧。我最想传达给诸位的，其实是一个核心的观念：健康是掌握在我们自己手里的。我们老祖宗留下来的中医智慧，是一个无比巨大的宝库。像鱼腥草这样一根不起眼的野草，在懂得它的人手里，就能发挥出起死回生的力量。这背后的道理不是什么神秘的东西，而是对宇宙自然规律、对我们身体运行法则的深刻洞察。西医的抗生素是用来杀死细菌的，但它分不清好坏，往往连我们肠道里的益生菌也一起杀掉。所以很多人用完抗生素，人也变得虚弱了，肠胃也变差了。而中医用鱼腥草，不是单纯去杀菌，而是去改变你肺部的内在环境。它清热、解毒、排脓，是把这个战场打扫干净，让邪气没有地方生存，同时扶持你身体自身的抵抗力去恢复。这是一种更高维度的智慧。我希望大家听完今天的内容，不要只是记住几个方子，我更希望大家能够开始学习用中医的眼光去观察自己的身体，去理解疾病的本质。当你身体不舒服的时候，先问问自己，我是不是受寒呢？是不是上火了？是不是吃错东西了？是不是心情不好了？当你能够看懂身体发出的这些信号时，你就能够做出最正确的应对，你就能成为自己最好的医生。记住，我们的身体拥有强大的治愈能力，中医和经方就是那把能够唤醒这个能力的药。了解它，相信它，运用它，你就能够为自己和家人的健康筑起一道最坚实的屏障。